注意看画面中的这位绿衣女子正当面挑衅凯特王妃，再看看她旁边那位抱着孩子的女士，眼神都快粘在绿衣女子身上了，脸上的笑更是忍不住。如此看来，同为北爱尔兰人民，他大概很赞赏绿衣服女子的行为。如果没有镜头的注视，估计俩人还得进行一番精密的寒暄。镜头再转向凯特，凯特脸上的表情丝毫没崩，依然笑得灿烂端庄，好似没有被无理对待一般。不愧是王妃，还是有很强的专业素养与表情管理的。这便是2022年10月6号，英国凯特王妃到访北爱尔兰，跟民众打招呼时的画面。那名绿衣女子说的那句话也绝非无意，而是赤裸裸的公然叫板。在北爱尔兰问题上，别说英国王室了，历届英国政府都拿他没办法。英国也始终想不通，为什么自己甩不掉爱尔兰，也摆不平北爱尔兰。北爱尔兰的问题得从爱尔兰开始说起。从人类发展历史来看，爱尔兰岛很早就有人类活动的痕迹。据说那里的纽格兰奇大圆种已经有超过5000年的历史，是世界上已知的最古老建筑之一，建造年份可能超过了金字塔。这个大圆种虽是个墓穴，却能观测天象，还是按照季节划分的。这样的文明在人类历史上非常罕见，目前也就华夏文明能与之匹敌。如果把最早生活在爱尔兰岛上的人称为原住民的话，那公元前6世纪的凯尔特人应该算是入侵者，他们是从中欧来的，逐渐占领爱尔兰岛。据不完全统计，凯尔特人在那片土地上至少建了5个小国，他们在那片土地上繁衍生息，逐渐成为爱尔兰岛的主宰，甚至到现在，历史已经默认他们就是爱尔兰人的先祖。5世纪，罗马天主教传入爱尔兰岛，爱尔兰人逐渐信上了天主教。8世纪末，爱尔兰岛开始出现统一的文明和法律，但并未形成一个统一国家。我猜，要么是没有国家这个概念，要么就是各小国之间实力相当，谁也没有能力统一爱尔兰岛，只能这样时而冲突，时而和平地生活着。这种平衡直到英国的出现被打破。17世纪，英国加强了对爱尔兰的殖民控制，还大力鼓励移民，大批新教徒从英格兰和苏格兰迁移到爱尔兰的厄尔斯特地区。大量的入侵严重挤压了爱尔兰人的生存空间。为了给英国移民让路，信奉天主教的爱尔兰人被赶到西部，那里不仅荒凉，而且多沼泽，生活环境大打折扣。就这样，英国用将近10年的殖民迁徙，在厄尔斯特地区建立了一个专属新教的殖民地。这也意味着爱尔兰岛上出现了2个信仰、宗教完全不同的群体。从此，爱尔兰岛不再太平。18世纪末，受美国独立战争和法国大革命的影响，不堪欺压的爱尔兰人逐渐觉醒，他们不甘再委身于英国的殖民统治，开始拿起武器反抗。于是反英起义爆发了。在英国的残酷镇压下，爱尔兰的反英斗争最终以失败告终。英国还于1801年通过了英爱合并法案，这意味着爱尔兰正式被纳入了英国版图。英国也够无耻的，明明是强制执行，还道貌岸然地说什么各方通过，实际上英爱合并法案从始至终都是笑话，他们根本没有给爱尔兰选择的权利。随后，英国开始了一系列宗教改革，首先就是将新教奉为爱尔兰国教。也不知道英国是聪明还是糊涂，宗教改革对于信奉者来说就像是逆鳞，根本碰不得，否则很容易爆发冲突。这还没完，英国接着又剥夺了天主教徒的一系列政治和公民权利。可能英国是想以此来制衡天主教徒，让他们甘愿臣服，可却低估了人性。很快，爱尔兰各地掀起了风起云涌的反抗浪潮，天主教徒解放运动、温尼亚党人武装起义等如雨后春笋般出现，这都也一步步动摇了英国的殖民统治基础。1886年、1892年，爱尔兰自由党政府先后2次提出自治法案，但都被否决。直到1912年，第3个自治法案出台，并在下院3次通过。爱尔兰的自治运动之初，厄尔斯特支持并参与其中。可随着运动的不断深入，厄尔斯特坐不住了，因为他们发现事情不受控制了。爱尔兰想要脱离英国的控制，成为一个独立国家，这并非厄尔斯特想看到的。厄尔斯特大部分人信仰新教，他们的先辈是苏格兰和英格兰人，从本质上讲，他们跟英国人同根同源。而且在英国的扶持下，厄尔斯特地区快速发展，经济水平远超爱尔兰其他地区。所以不管是宗教还是政治经济方面，厄尔斯特人都更倾向于英国。为此，爱尔兰差点发生内战。如果不是一战爆发，恐怕爱尔兰就先要打起来了。一战虽然缓和了爱尔兰内战，但也彻底燃起了爱尔兰人民的爱国情怀。他们想彻底摆脱英国的殖民统治，实现民族独立、国家解放。厄尔斯特当然极力反对，还在北部6郡成立了属于自己的政府和议会。另一边，一战过后的大英帝国正在走下坡路，虽极力镇压，但根本就镇不住，英爱战争也随之爆发。
英爱战争的结果我们也都知道了，英国选择了退让。1921年，英国被迫与爱尔兰新芬党签署英爱条约，允许爱尔兰南部26郡成为爱尔兰自由邦，享有高度自治权。到1948年，爱尔兰正式脱离英联邦，成为一个独立国家。此时，北方6郡依然隶属于英国，也就是现在的北爱尔兰。爱尔兰与北爱尔兰在同一个岛上，但却分属不同的国家，因此矛盾和冲突不断。北爱尔兰大多数信奉新教，但也有不少信奉天主教，这就埋下了宗教冲突的种子。再加上英国厚此薄彼，两派之间的矛盾就更深了。1969年，贝尔法斯特、伦敦、德里等大城市发生了严重的冲突，差点演变成内战。英国虽然出面解决，但手法太拙劣，根本没有从源头上解决问题，而且明显偏袒新教徒，这导致信奉天主教的北爱尔兰人民更不满了。至于爱尔兰，则一直想要统一爱尔兰岛，尤其是1972年，伦敦德里发生了一出惨剧，更加剧了这种情怀。他们中的大多数人都强烈要求按照比例分掌北爱尔兰的政权，但这种要求肯定会被亲英的英裔否决。无独有偶，1973年，北爱尔兰就北爱归属问题举行公民投票，结果大多数人并不愿脱离英国。总之，双方拉扯不断。在这种情况下，以爱尔兰共和军为代表的极端民族主义不断滋生，甚至谋划了一系列恐怖活动。他们的宗旨很简单，就是要建立一个统一的爱尔兰。自那之后，英国、爱尔兰、北爱尔兰三者试图寻求一种平衡，各种政策层出不穷，但效果都不是很好。北爱尔兰甚至还强烈要求内阁辞职，重新选举议会，要建立新的新教政权。总之，一度脱离英国的掌控。1979年，撒切尔夫人上台，开始寻求与爱尔兰合作，共同商议北爱尔兰问题。1982年，北爱尔兰重新建立政权，并且得到了新教和天主教的支持。后来，爱英两国政府及北爱又进行了谈判。爱尔兰承诺会修改宪法，取消6郡拥有主权的条款。英国表示，北爱尔兰居民可以自主选择自己以后的归属问题，还规定成立由南北方议会组成的组织，用来协调双方的利益。但是，北爱尔兰的问题算彻底解决了吗？并没有，只是从表面上一切归于平静而已。只要未来各方利益有了冲突，就还会产生各种摩擦。因为英国与爱尔兰人之间有着不可调和的矛盾，甚至可以说，他们对英国的情感怨念跟我们对日本的民族情绪差不多。原因就是那场导致100多万爱尔兰人去世的马铃薯危机。1845年夏天，马铃薯霜霉病在爱尔兰爆发，大量马铃薯绝产。当时大多数爱尔兰人都以马铃薯为生，这场突如其来的横祸让很多爱尔兰人活活饿死。英国在得知这件事后，并没有出于人道主义进行援助，反而说起了风凉话，说这是对爱尔兰无忧无虑生活的警告。但马铃薯危机真的跟英国没关系吗？如果不是英国的殖民入侵导致爱尔兰人的土地被侵占，生存空间被挤压，爱尔兰人怎么可能那么依赖适应能力强、好生长的马铃薯？有相关数据显示，在克伦威尔率军征服爱尔兰之前，爱尔兰人所拥有的耕地超 59%， 征服运动之后所占耕地面积仅占 22%， 后来更是仅占 7%， 最少时只有 5%。不仅如此，不管是英国政府还是英国王室，都仍充斥着对爱尔兰的宗教歧视，认为其是邪恶的，是智力缺乏的。所以几百年来，哪怕是到现在，爱尔兰人仍备受歧视。可是最初去侵占爱尔兰的明明是他们，如今英国始终想不通自己为何甩不掉爱尔兰，北爱尔兰也不听话。可英国似乎忘了最初犯错的是他们，造成这种局面也是因为自己贪心，多行不义必自毙，这句话你我共勉。曾经的大英帝国殖民地遍布全世界，被人们誉为日不落帝国，但到了1946年，英国的殖民体系已经被拆解得四分五裂了。到了今天，英国更是只能沦为美国的小跟班。在人类历史上几个最为著名的殖民帝国当中，英国毫无疑问是最威名赫赫的那一个。即便由他创建的殖民体系已经衰落，但英国的影响力仍然在深刻地改变着世界。那么，大英帝国究竟是如何衰落下去的呢？英国在逐渐掌握殖民地的过程当中，又做出过哪些令人不齿的勾当呢？作为一个孤悬海外的岛国，英国能够在人类的历史上成为主导全世界的霸主，它也一定有着自己特殊的条件和手段。只要是认真研究过殖民史的人，都会发现人类历史上的前3个世界霸主都是典型的海洋国家。无论是西班牙还是荷兰和英国，他们所追求的都是控制大量的国际贸易路线，并从中获得丰厚的回报。而为了给自己掌握的那些海上贸易路线提供安全保障，这些国家就必须要拥有一支强大的海军部队。
直到飞机被发明出来之前，一个国家要想称霸世界，就必须要拥有一支强大的舰队。因此，英国争夺世界霸权的第一步就是将西班牙的无敌舰队击败。可是，英国人的战绩却最终给荷兰人做了嫁衣。在西班牙帝国衰落之后，还没有等到英国人发展出属于自己的贸易体系，荷兰就捷足先登了。懊恼不已的英国人只能够选择继续发展，同时寻找机会来击败荷兰。不过，好在英国与荷兰之间的实力差距并没有那么悬殊。在经历过第一次英荷战争之后，英国人很快就从荷兰人的手中夺得了一部分海洋贸易路线的控制权。从此以后，英国的财富就呈现出了指数级上升的势头。但英国的统治者也深知，只要他们还没有成为世界霸主，那么他们所掌握的这些财富都极有可能会激起他人的觊觎之心。到了这个时候，他们必须向荷兰人发出挑战。最终，在1780年爆发的第4次英荷战争中，英国终于将荷兰人给击败了。从此以后，荷兰人失去了世界霸主的光环，曾经由荷兰建立起来的殖民体系也被拆解得七零八落。尽管人们对于英国成为世界霸主的趋势已经有了清晰的认知，但谁也没有想到，英国人居然能够在世界霸主的位置上玩出许多新花样。1607年，英国人在北美洲的弗吉尼亚建立了自己的第一个殖民据点。从这个时候开始，英国人就正式建立了自己的殖民体系。按照当时人们的想法，建立殖民地之后的英国就应该对当地人大肆搜刮，掠夺当地的原材料了。但英国人的做法却令所有的人都大跌眼镜。英国人在进入殖民地之后，并没有急着掠夺当地的资源，而是热衷于在当地培养自己的代理人。这样一来，宗主国对殖民地的管理成本就可以大大降低了。而且，只要这些殖民地官员按时向英国缴纳税款，那么他们无论在殖民地内部做出什么样的勾当，都是可以被允许的。对于这些问题，英国人根本不感兴趣。后来，在印度和非洲，英国人都无数次地复刻了这一套方法。由于这套方法异常的高效，甚至就连后来法国人去非洲搞殖民的时候，都跟英国人学了起来。而且法国人为了加强对于殖民地的控制，他们几乎将殖民地的一切管理权都牢牢抓在了手中。这样的情况下，虽然殖民地的普通人可以进入当地的公务员队伍，他们这辈子唯一的出路也就是给这些来自欧洲的殖民者干杂活了。在研究了荷兰和西班牙殖民体系的优点和劣势之后，英国人还做出了一个新举动，他们开始在殖民地印刷由英国人自己提供的纸币。至于这种纸币到底应该印多少，则完全由英国人自己来决定。也就是说，他们可以毫无阻碍地通过这些纸币来收割殖民地人民的财富。如果他们愿意，英国人甚至还可以通过抬高粮食价格等方式，以方便在殖民地制造人为的饥荒。有这样的做法实在太过残忍，以至于今天的英国政府都不太愿意提起这段往事。虽然英国人很少直接参与殖民地的管理事务，但为了镇压全世界各地民众的反抗，他们还是成立了一支装备精良的部队。这支部队时而前往印度镇压当地的起义，时而赶往非洲与那里的土著黑人展开战斗。只要哪里有英国的殖民地，镇压的枪声就会传到哪里。通过不断的镇压殖民地人民的起义，英国人逐渐坐稳了世界霸主的交椅，同时英国人也拥有了他们梦寐以求的全球大市场，这使得英国几乎成为了人类殖民史上最富有的国家。由于英国的殖民地遍布全球，每一个小时都有殖民地处在日光之下，因此当时的人们将日不落帝国的绰号送给了英国。英国的统治阶层对此也非常受用。可是持续不断的殖民战争已经大量消耗了英国的人力和财力。正当英国忙于镇压非洲各地的起义时，一个在美洲大陆上的国家也正在迅速崛起。不久之后，这个曾经同样处于英国殖民体系之下的国家就将对英国的全球霸权发起一次全面的挑战。随着2次工业革命的到来，欧洲各国的经济都呈现出了突飞猛进的增长势头，这使得英国不再是欧洲大陆上唯一的军事强国，各个国家之间的争斗也就变得不可避免了。很快，代表着旧殖民体系的英国和法国就与代表后起工业国家的德国发生了战争。但此时，位于大西洋另一侧的美国也已经有了介入欧洲战事的能力。为了使自己的利益最大化，美国人对于这场世界大战始终保持着一种隔岸观火的态度。直到战争的局势逐渐明朗之后，他们才宣布下场，站在协约国那一边。第一次世界大战虽然以英国的胜利而告终，但这场胜利对于英国来说却是一次实实在在的惨胜。一大批年轻人死在了战场上，国家在战后的经济建设工作根本没有人来执行。
无奈之下，英国人只得将希望的目光看向了美洲。因为美国人虽然参加了世界大战，但也在战争中赚到了不少钱。相比于当时在战争后迅速没落的英法两国，美国的家底还是十分雄厚的。在与欧洲展开了贸易之后，美国人也的确帮助英国解了燃眉之急，但那些曾经归属于英国的海上贸易路线就被美国人给掌握了。而此时美国的造船能力也根本不是英国所能企及的。因此当事情发展到这一步的时候，全世界的民众都看了出来，英国称霸世界的时代马上就会过去了，未来的世界一定是美国人的天下。1939年，第二次世界大战突然爆发，人们很快就亲眼目睹了英法联军在德国人的猛攻下一败涂地。这一回，英国已经彻底失去了自主进行战争的能力。如果没有美国人的支持，他们根本无法赢得这场战争。后来，美国人也的确加入到了这场战争之中，但这个时候，美国却提出了一个让英国人根本无法拒绝的要求：战争结束以后，全世界必须建立一套新的世界货币体系。此时的英国人纵使心中有10000个不愿意，但他们在美国人的面前还是必须点头，因为英国政府的官员非常清楚，他们根本没有实力再去维持一套以英镑为中心的世界货币体系了。最终，在1944年召开的布雷顿森林会议上，美国的代表正式敲定了让美元与黄金挂钩的新货币体系。当年英国人用来操纵世界的金融工具箱也被美国人拿走了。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作为对英国的补偿，美国人为他们提供了丰厚的援助资金。虽然英国人拿着这些援助资金重建了家园，他们已经彻底失去了日不落帝国的魄力和雄心。到了今天，英国的经济发展持续徘徊在低谷之中，甚至就连曾经的殖民地印度在 GDP 总量上也直接超过了英国。不过客观的来说，这个小岛国也终于回到了它应有的位置上。殖民主义的事业的确曾经给英国带来过无数的荣耀与利益，但它给殖民地人民造成的苦难与悲痛却是谁也无法抚平。即便在100多年之后，英国也必须为他们曾经做过的坏事付出代价。未来的世界必将会朝着多极化的方向发展下去。然而，以英国为代表的西方国家仍然沉浸在旧时代的美梦中，不愿意醒来。在他们的美梦当中，自己仍然是世界的主人。可是，世界已经发生了巨变，时代发展的浪潮也不会因为西方国家的一厢情愿而停滞不前。如果某些人再执迷不悟，等待着他们的就只有被淘汰的结局了。